哪种记忆好，就不易成为路痴。研究显示，嗅觉记忆还是听觉记忆好的人，比较不容易是路痴。听觉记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不是路痴啊。对，因为我的听力蛮好的，然后我不是路痴，我觉得不是啊，可是我是路痴啊。你的听力可能没他，可他听力跟耳力都不好啊。听力还蛮好。一凡，你会不会不只是路痴？哦，有可能。晚间六点，京都念慈庵全民新攻略。